今天8月8号父亲节，这边8月8号父亲节，温度28度。那今天早上呢，在这个5点28分的时候，发生了一个北部的地震。那希望北部的人都一切安好，一切 OK。那今天早上呢，戴立勋去天文台爬，那这个妈咪这个是因为是有跟我提点说，看见你们在家里面把工作忙好，所以今天呢我就没有跟他们去山上。那子祥呢功课好像还没写完，所以就还是继续这个去上课。我在想今天要不要去拍他们上课的样子，我还在想要不要去拍上课的内容。好，那今天早上呢，先来去把这个楼上的布条印刷完，这样子。OK， 好，先来忙工作。好，接下来呢是要用高曝光的方法去楼上拍影片，故意的用高曝光的模式。好，现在呢就用全跟随的方法来进行拍摄。好，全跟随，看画面的稳定度，不过画面变暗，而且对焦不是很好，对焦的效果白掉，没有办法自动调整，这也是资源的问题啊。好，我再来试试看有没有得调整，因为它这个自动对焦确实不是很好。好，先来办正事。好，今天先来记录一下，在帮农会制作他们的布条。这个是农会他们举办一个夏日农情的活动。那这个活动呢是由定节主办。那有一个是跟螳螂有关系的内容。昨天安排了一下，还好没什么太大问题。但是我今天大概花一点时间，要来跟这个内湖国小的团长再做一点2次确认。好，那这个是今天早上的部分。